什么样的人一看就知道肺可能有问题？其实我们肺一旦出现问题，往往可以通过各种信号告诉你，只是很多人不在意。今天就来盘点一下那些一看肺可能就有问题，看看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情况，也对照着给自己提个醒。首先看脸，脸色苍白或者青紫的人要注意，健康人的脸色应该是红润有光泽。首先这是有足够的氧气供应的原因，如果肺功能下降，氧气没有办法进入血液，全身器官就会处于缺氧状态，反映在脸上就是脸色苍白，尤其是嘴唇、指甲盖可能会出现淡淡的青紫色，医学上就叫紫绀。比如爬几层楼就感觉喘，嘴唇发紫，这有可能是肺通气出了问题，赶紧去查肺功能。然后看看手指，手指末端变粗，指甲弯曲的人要重视，这种在医学上称为杵状指，表现为手指末端变粗，指甲盖从根部到末端慢慢向上拱起，看起来有点弯曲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肺有问题的时候，长期缺氧会刺激手指末端的血管和组织增生，慢慢就形成了杵状指。像肺纤维化、肺结核、肺脓肿还有肺癌都可能会出现这些情况。如果自己或者家人有杵状指，不要犹豫，赶紧去做个胸部 CT 看看。还有咳嗽，长期咳嗽咳痰，尤其是早上痰很多的人，肺可能有问题。健康人偶尔咳几声是正常的，如果咳嗽连续超过3个星期，或者早上起来总是要咳几口痰，颜色发白发黄，甚至带血丝，就要警惕。比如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，早上起来咳嗽咳痰是很典型的症状，这是因为夜间痰它在你的气管里面堆积，早上起来的体位变化刺激你的气道，引发咳嗽。如果痰里面带血更要小心，就有可能是肺结核、支气管扩张甚至肺部肿瘤的信号，要尽快查一下。还有从生活习惯来看，长期抽烟、接触粉尘或者油烟的人，肺出问题的风险比普通人要高。吸烟是公认的伤肺杀手，烟草中的焦油尼古丁之类的有害物质会直接损伤肺泡和气管，可以让你的肺部从慢慢的粉红色变成灰黑，就像被熏过的烟囱。抽烟的人更容易得肺癌，而且开始抽烟的年龄越小，烟龄越长，风险越高。除了抽烟，长期接触粉尘的工人，比如矿工水泥厂的工人，还有长期在厨房做饭吸入大量油烟的家庭主妇，肺也容易受损伤，时间长了可能会发展为尘肺、慢阻肺之类的疾病。其实肺的问题往往不是突然出现，而是长期积累的结果。上面这些信号就是身体在给你提个醒，只要及时重视，尽快检查，很多肺部疾病是可以在早期有效控制。像长期抽烟的人，定期做肺功能检查和低剂量 CT， 可以尽早发现慢阻肺和早期肺癌。经常咳嗽咳痰的人，及时用药控制炎症，也能避免病情加重。总之，肺部早期病变的时候可能没有明显的症状，但身体各种细节会悄悄告诉你答案。希望今天的内容可以帮助大家观察这些肺不好的信号，也希望养成保护肺的习惯，不抽烟，少接触污染，定期做肺部检查，让我们的肺始终健康，呼吸更顺畅。